家常美食，享受家的味道。夏季不少宝宝过度贪凉，或是忽冷忽热，打破正常的作息规律，都容易患上热伤风或者是病毒性感冒，出现咳嗽、流涕等症状。那么我们就要给宝宝多喝一些冰糖雪梨水。今天出去买雪梨没有买到，买了2个皇冠梨，把梨放入盆中，放入半勺盐，倒入多一点的清水。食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用盐水把梨搓洗一遍，再重新倒入干净的清水，再把雪梨冲洗干净。这样我们给宝宝吃的时候才会更加放心，更安心。洗好以后放在一旁控干水分，再准备半根萝卜。洗干净之后把外皮削下来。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粗纤维、芥子油、淀粉酶、木质素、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 等营养物质。适量的吃一些白萝卜可以促进消化、止咳化痰。先把白萝卜切成竖条，再把它切成小块。切好以后装在一个碗中，控干水分的梨把它从中间切开，再切成小块，把中间的梨核去掉不要。切好之后也放入一个碗中，准备一个砂锅，把切好的萝卜和梨全部倒入砂锅里面，一次加够足够量的清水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烧开。5分钟之后，锅里的水也就烧开了。用勺子把锅里的食材搅一搅，让它们均匀受热。这时候再往锅里加入2块冰糖，再次用勺子搅一搅，这样可以加速冰糖化开的时间。盖上锅盖，小火慢炖20分钟。20分钟以后，锅里的食材已经非常的软烂，咱们这个冰糖梨水也就煮好了。再把冰糖中的这个馅儿给挑出来。炎热的夏天，有些家长长时间为宝宝开冷空调，但是宝宝不宜长时间吹空调，也容易导致感冒咳嗽。因此家长就急忙试用于止咳的药物，想在短时间内让宝宝不咳嗽，但是这样往往适得其反。殊不知咳嗽是人体的防御反射之一，能把呼吸道内的异物与分泌物排出体外，所以咳嗽不必急于止咳，应该先考虑祛痰。服用祛痰药物的同时，多给宝宝补充一些水分，多给宝宝喝一些冰糖雪梨萝卜煮水，作用非常的不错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喜欢视频的朋友们别忘了转发、收藏、点赞，或者点击视频下方添加关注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